博鳌亚洲论坛2024年年会今天起到3月29号在海南博鳌举行。本届年会以"亚洲与世界共同的挑战、共同的责任"为主题，通过40多场分论坛活动，聚焦全球挑战、共商解决方案，探寻亚洲如何通过合作与发展进行破题，同时传递中国发展信号。 博鳌亚洲论坛2024年年会26号正式启动。在未来的4天时间里呢，全球政要、学者以及各界人士都将汇聚于此，共同讨论全球面临的机遇和挑战，对外传递重要的声音。今年的博鳌论坛依然保持着高规格，包括哈萨克斯坦总统托卡耶夫以及瑙鲁总统阿迪昂等国际政要都将出席会议。特别引发关注的是，瑙鲁是在今年1月才和中国大陆复交，不仅在2个月的时间里，总统实现了首次对华国事访问。 而且在行程当中呢，还特意添加了博鳌这关键的一站，这也体现了博鳌亚洲论坛对广大发展中国家的强大吸引力。今年的年会设置了4+1个板块议题，即世界经济、科技创新、社会发展、国际合作以及共赢挑战板块。前述4个板块从不同领域入手，深入分析当前亚洲与世界面临的挑战与机遇，探讨世界发展中的共同利益和共同责任。 第5个板块则从不同的嘉宾视角出发，探讨如何加强合作、共赢挑战。这个板块包括一系列的双边对话会和企业家圆桌会，希望通过以上5个板块议题的探讨，来进一步增进这样的共识，即实现可持续发展是世界各国的共同利益，团结合作是国际社会的共同责任。 今天上午，博鳌亚洲论坛2024年年会新闻发布会暨旗舰报告发布会在新闻中心举行，正式开启今年的博鳌时间。博鳌亚洲论坛秘书长李保东介绍，今年是时隔10多年，中国全国人大常委会委员长再次代表中国政府出席论坛年会。我们期待赵乐际委员长在论坛上发表重要的演讲，并同与会的嘉宾互动交流。 我们还很高兴地邀请到哈萨克斯坦总统托卡耶夫、瑙鲁总统阿迪昂、斯里兰卡总理纳瓦勒纳、多姆尼克总理斯凯利特、柬埔寨国王顾问团主席洪森。 以及世界知识产权组织总干事仲东森、经济合作与发展组织秘书长科尔曼出席年会的开幕式，并发表重要的演讲。李保东表示，论坛希望通过此次年会的讨论，凝结各方智慧，团结亚洲与世界的力量，为人类命运共同体的美好未来谱写华章。 全球经济面临着低增长、高通胀、贸易环境不确定等挑战，如何重建信心是各国亟待解决的问题。博鳌亚洲论坛2024年年会旗舰报告评审专家认为，亚太地区仍是全球增长的关键驱动力，亚洲经济体共同维护产业链、供应链稳定，持续推进区内经济一体化进程，将为全球经济稳定与增长提供重要支撑。 本届年会设置世界经济板块，通过投资亚洲未来、深化亚洲金融合作、世界经济展望、打造亚洲增长中心等议题，为世界经济复苏探寻亚洲机遇。在亚洲经济发展中，中国的作用至关重要。去年，中国经济增长5.2%，对全球经济增长贡献率超过30%。 虽然中国经济实现了预期增长目标，但也存在有效需求不足、社会预期偏弱等困难和挑战。博鳌亚洲论坛是国际社会零距离观察和了解中国未来政策走向的窗口，也是商界人士发现商机、寻求合作的重要平台。论坛设立了中国经济展望议题，因地制宜发展新质生产力，扩大高水平对外开放、高质量发展，将成为今年年会的讨论热词。 为期2天的中国发展高层论坛2024年年会25号落下帷幕。此次论坛聚焦持续发展的中国这一核心议题，共吸引近100位跨国企业 CEO 前来参会，其中有超过30位来自于美国，同比大幅增加。其中多家美国科技公司首席执行官参会表示，重视中国机遇，并将继续投资中国。
中方多部门则强调，无论国际风云如何变幻，中国始终在与世界的互联互动中发展，又不断以自身的新发展为世界提供新机遇。25号，在中国持续发展的机遇与国际合作专题研讨会上，商务部、工业和信息化部负责人就产业链和供应链优化升级提出新方案。中国致力于营造具有全球竞争力的开放创新生态，推动产业链供应链优化升级。接下来，我们将进一步增强创新驱动，深度参与全球产业链供应链合作。我们将不断扩大高水平开放，全面取消制造业领域外资准入限制措施，深化与世界各国企业互利合作，共同推动产业链供应链优化升级。面对一些国家脱钩断链、扰乱全球自由贸易体系运作，动辄胁迫及长臂管辖、损害企业利益的做法，出席中国发展高层论坛2024年年会的多位外籍嘉宾都肯定中方维护产供链稳定，并致力于产供链升级，以为企业创造更高价值的努力。论坛外方主席、美国安达集团董事长兼首席执行官艾文·格林伯格在外方主席信中指出，一个强大、繁荣、支持和投资于国际体系的中国是世界的正能量。中方也高规格接待来华的跨国企业负责人。连日来，商务部部长王文涛密集会见苹果、博通、AMD、美光科技、SK 海力士等跨国公司负责人。尤其受到关注的是，23号，王文涛在会见美国美光科技总裁梅赫罗特拉时提到，中国政府大力发展新质生产力，深入推进数字经济创新发展，将为包括美光在内的各国企业提供广阔发展空间。欢迎美光继续深耕中国市场，加快推进在华投资项目落地建设，并切实遵守中国法律法规。会见中，梅赫罗特拉介绍了美光在华业务与新增投资项目情况，表示将严格遵守中国法律法规，并计划扩大在华投资，满足中国客户的需求，为中国半导体行业和数字经济发展贡献力量。外界注意到，美光科技总裁梅赫罗特拉特意提到遵守中国法律法规，是因为该公司去年曾被中国有关部门依法进行网络安全审查，涉及一些在中国市场销售的产品。美光公司是全球排名前5的存储巨头。该公司2022年年报显示，大中华区域销售在该公司总营收中占比超过1/3，中国是美光的最大市场，没有之一。在被中方审查后，该公司业绩下滑，股价下跌。实际上，中国是全球最大的终端设备制造国，芯片市场巨大。这次来华的还有美国芯片巨头 AMD 的董事会主席兼首席执行官苏姿丰。他在与中国商务部部长王文涛的会见中，强调中国是其公司全球战略的重点之一，表示将继续加大对华投入，携手本地合作伙伴，为中国市场提供更好产品和服务。王文涛则提出，半导体产业的发展需要全球合作，希望美方与中方共同努力，为企业提供清晰的安全边界和稳定的预期。台湾地区前领导人、中国国民党前主席马英九宣布将开启第2次大陆之行，国台办对此表示欢迎，并证实马英九将于4月1号到11号率领台湾青年到广东、陕西、北京等地寻根交流，并参加甲辰年清明、公祭轩辕皇帝典礼等活动，并参访。这是马英九继去年3月回湖南祭祖之后，再次到大陆访问，访问地点也首次包括北京，受到外界的高度关注。国务院台办发言人陈斌华25号表示，我们欢迎马英九先生率团来访，希望两岸同胞共同传承弘扬慎终追远、饮水思源的中华优秀传统文化，促进包括两岸青年交流在内的两岸各领域交流合作，增进相互了解和心灵契合，推动两岸关系和平发展，造福两岸同胞，共促民族复兴。同日，马英九基金会召开临时记者会，基金会执行长肖旭曾说，去年3月马英九率大九学堂学子访问大陆，对两岸关系有极其正面的影响，也让大陆民众看到台湾青年学子的活力。去年7月，马英九基金会邀请北大、清华、武汉大学、湖南大学与上海复旦大学的师生来访，让大陆青年更深入了解台湾，也与台湾民众留下许多难忘的互动。这2个重要的互访，证明两岸青年交流的效果与重要性。那我们希望今年的这次的访问也能够一样这个让两岸青年能够更加深入的交流，也能够对两岸关系有积极而正面的贡献。马英九的第2次大陆行受到岛内媒体高度关注，不少台媒认为马英九再次到大陆访问有助于缓和当前紧绷的台海情势。
台湾中天新闻认为，此行最受注目的是马英九今年的行程多了北京一站。台湾联合报也高度关注马英九的北京行程，认为在后任台湾地区领导人赖清德上任前，马英九访陆行在政治上的意涵更胜去年。马英九真正到中国大陆，这一次算是一个非常大的突破，就是能够进入北京。随着蔡英文也要下台了，他没有理由刁难了。民进党最怕的就是说，马英九到了北京会有什么样的政治动作。马英九来访是否与大陆官员会面交流，也是外界的关注重点。肖旭存表示，此次就跟去年马英九访问大陆一样，一向就是客随主便。现在因为许多的事件让两岸的情势非常的紧张。那我想，在两岸情势紧张的情况之下，无论任何时候都需要两岸交流，特别是两岸年轻人的交流。我们一向是客随主便嘛，到各省或者是到哪边去。他们有什么样的安排，什么样的这个接待我们都客随主便。深圳卫视注意到，出席暨黄帝陵大典是马英九此行已经公布行程的重头戏。公开资料显示，马英九在担任台湾地区领导人8年内，曾6度参加遥祭黄帝陵典礼。轩辕皇帝被尊为中华民族的人文初祖。国务院1961年公布的第一批全国重点文物保护单位中，黄帝陵编号古墓葬1号，史称天下第一陵。人民日报海外版曾于2017年刊文介绍，上世纪80年代以来，每年都有大批港澳台同胞及海外的华侨华人回国祭拜黄帝陵，其情其景十分感人。文章介绍，2009年4月3号，马英九在台北遥祭黄帝陵。中国国民党前领导人连战吉夫人、吴伯雄、江炳坤、林丰正、新党前主席郁慕明、亲民党前主席宋楚瑜等也先后来黄帝陵谒陵祭祖。上一次马英九大陆行也是在清明节时点，去年3月27号至4月7号，马英九来大陆祭祖参访，并带领数十位台湾青年前来交流，到访了南京、武汉、长沙、重庆、上海等地。当时深圳卫视特派记者陈佩瑶、吴志刚全程跟团报道。去年全程报道马英九大陆行呢，我最大的感受其实有2点。第一点就是感动，是对马英九先生寻根祭祖数次落泪的感动，也是对两岸的青年学生呢能够热络交流、建立友谊的感动，更加是对那些出访大陆的台湾学生能够对大陆改观，能在真正的了解大陆之后呢，理性的思考两岸关系的感动。另外一方面其实我们当时整个记者团呢，都是对马英九先生的体力表示敬佩的，每天的安排都是满满当当的。其实对我们这些青壮年来说呢，都是挺累的，何况呢他已经73岁了。我们也很期待他这次呢会带来什么样的交流成果，也很好奇他还会不会每天早上6点钟就起来跑步呢？马英九先生今年率团来访的行程中还包括广东省。陈佩瑶非常期待台湾青年对粤港澳大湾区发展建设发表看法和感受。我们知道马英九先生呢是在香港出生的，而广东呢是一个跟香港毗邻的大陆省份，那么很多的文化包括饮食都是相通的，相信马英九先生在这里会找到很多的亲切感和熟悉感。根据他们的公开行程显示呢，就是马英九先生会带学生们去中山大学进行交流参访。从上一次的行程安排我们其实可以看出马英九先生是非常想要追寻孙中山先生在大陆的历史足迹的，所以这次中山大学在这个行程之列呢，其实也是不出意料的。最近岛内能源问题又被推上了风口浪尖，民进党能源政策失败导致岛内电价不断飙涨。日前，民进党当局宣布从4月1号起涨电价，平均涨幅高达11%，引发了岛内的民怨。过去民进党宣称用爱发电来骗取选票，现在又语出惊人说上涨的电价不过是2颗茶叶蛋。台媒报道称，1340万户家庭用电受影响。按照阶梯电价方案，第3梯级的电价高达8.46元新台币每度，为史上最高。以3口之家夏季单月用电600度计算，每月电费约合人民币450元。高峰的6到9月预测将比去年同期多付约300元。此外，还有91万户小商家受影响。民进党当局对涨电价轻描淡写，宣称93%家庭每月多花不到2颗茶叶蛋，这种说法引爆网友的怒火。有人表示，那茶叶蛋钱民进党出就好了呀。
民进党当局的文宣也再次翻车，有主管部门官员以所谓岛内一家每月用电700度以下的烘焙作坊为例，但话音未落就被痛批不食人间烟火。反问怎么可能一家烘焙作坊每月的用电不到700度？有网友质问，难道是这家烘焙作坊自备核反应堆？有商家也表示，这种电量只可能在没有烘焙设备的情况下才能实现。我也希望我的电是用700度的，因为我们电费就是大概2万5到3万块，我们如果抓均值1度5块。所以3万块除以5块，就等于到5、6千度啊。700度电，除非是他现场没有做烘烤，原来是没有包含设备。我们就问哪一家面包店它没有包含设备，这样子还可以称之为面包店吗？牛肉面是台湾地区的地标美食，有牛肉面店业者表示，民进党当局简直是胡说八道。1500以下要怎样才可以有办法？就是都不要开冷气，也不要开电风扇，你就只有电灯啊，最好也不要有冰箱。因为这些都很耗电啊。调涨电价也必将引发连锁反应。台湾铁路公司近日证实，车票价格将进行调涨，台北至高雄的高铁票价可将涨到1720元新台币，约合人民币390元。医院、电信、观光住宿等行业也都表示将相应涨价。值得一提的是，电价导致台北地铁运营成本大增，台北市长蒋万安也出来说明情况。对北捷的营运是非常沉重的压力，但是我们还是很希望能够给予我们包括北捷的动涨或是有专案的优惠，甚至可以提出像是节能补助。岛内媒体指出，台电亏损是民进党当局能源政策严重失误所造成的，但现在需要通过电费涨价的方式来让全民买单。事实上，民进党当局上台后实施所谓非核家园，诋毁并关停岛内核电机组，造成能源巨大缺口。加上芯片制造业等岛内支柱产业能耗极高，岛内一到夏天就缺电拉闸的现象越发频繁。实际上，非核家园十分荒谬，纯属骗选票的文宣操弄。在311大地震后，日本想方设法快速恢复了核电站运作，而去年法国的核电占比更高达66.15%。在岛内如此缺电的情况下，民进党当局还在强推2025年完成非核家园的目标，无视岛内民生与产业需要。有岛内民众无奈表示，没有完成下架民进党的目标，大家也只能共同承担这样的结局了。能源政策跟结构的错误，如果不导正，我跟各位保证，这一波涨电价只是开始而已。赖清德他要去认知到蔡英文的能源政策错误。据联合国网站3月25号消息，联合国安理会当天通过了一份由非常任理事国提出的加沙地带决议草案。这是本轮巴以冲突爆发以来，安理会通过的第一份明确要求立即实行停火的决议，仅有的一票弃权票由美国投下。路透社称，决议获得通过之后，会场爆发出一片掌声。在当天的投票中，联合国安理会15个成员国中有14个赞成，美国投下弃权票。该决议草案由阿尔及利亚、圭亚那、马耳他、莫桑比克、塞拉利昂、斯洛文尼亚和瑞士提交。草案要求各方立即在斋月停火，从而最终实现永久可持续的停火。还要求立即无条件释放所有被扣押人员，消除大规模提供人道主义援助的所有障碍。巴勒斯坦常驻联合国观察员里亚德·曼苏尔当天在发布会上表示，25号是历史性的一天。他指出，安理会的决议具有约束力，以色列必须履行联合国宪章规定的义务，立即停火。It is a historic day today, where for the first time after almost 6 months, the Security Council adopted a resolution calling for an immediate ceasefire. 同一天，巴勒斯坦外交部也发表声明称，安理会通过这份决议是朝着结束冲突、允许人道主义援助进入加沙地带、让流离失所者返回家园的方向迈出了一步。哈马斯方面也对决议通过表示欢迎。哈方发表声明指出，愿意立即进行被扣押人员的交换，以使双方的人员都能获释。中国常驻联合国代表张军指出，当前的草案反映了国际社会普遍期待，得到阿拉伯国家集体支持。安理会决议是有约束力的，我们要求当事方履行联合国宪章规定的义务，根据决议要求采取应有行动。我们期待有重要影响的国家对当事方发挥积极作用，包括采取一切有效手段支持决议的实施。
正在中东地区访问的联合国秘书长古特雷斯第一时间作出回应，他表示，这份决议必须得到执行，任何失败都将不可原谅。以色列方面则表示将继续与哈马斯作战。以色列国防部长加兰特发表声明称，以色列将在每个地方与哈马斯作战，以色列没有义务停止在加沙地带的战争。值得注意的是，尽管美国是安理会15个成员国中唯一没有投下赞成票的国家，但其立场依然引发了以色列方面不满。以色列总理内塔尼亚胡指责美国未能否决该决议是对其先前立场的明显倒退，有损以色列的战场进展和推动释放被扣押人员努力。此外，以色列还取消了一个高级代表团对美国的访问计划。该代表团原定与美方讨论在加沙南部城市拉法的军事计划。正午短评热点直说，新一轮巴以冲突近6个月之际，安理会第一次通过加沙停火决议，会场爆发出一片掌声，可见这是全球人心所向。但是决议虽然好，关键还在于全面有效落实。那巴勒斯坦方面对决议表示欢迎，但是以色列却展现出了无视安理会决议的态度，表示不会停火。要知道，虽然安理会决议是有约束力的，但是具体落实仍然受到国际政治现实的限制，尤其是美国对以色列的偏袒。因此，安理会停火决议能不能真正落实，关键还在于美国能不能真正支持决议的实施，真正对以色列施压。那这方面全球都在拭目以待。最后再说一句，希望加沙的战火早日停息。视线转向美国，据美国国会山报网站报道，当地时间3月24号晚，美国总统拜登在社交媒体上发了一张美国前总统、共和党总统参选人特朗普的帖文截图，称赞对手在自家俱乐部举办的高尔夫球赛上获得冠军。对于拜登嘲讽式的夸奖，特朗普竞选团队则挖苦拜登的身体状况。24号傍晚，特朗普兴奋地发文称，他在佛罗里达州西棕榈滩特朗普国际高尔夫俱乐部举行的颁奖典礼上获得了2个奖杯。美国总统拜登随后在社交媒体上发了特朗普的贴文截图，阴阳怪气地称赞道：“恭喜你，唐纳德，真是了不起的成就。”英国《每日邮报》发文称，包括拜登在内的许多自由派人士嘲笑了特朗普的自夸帖。有网友以特朗普的口吻在评论区附和道：“我赢得了我自己的比赛。”也有网友提到拜登的反应：“黑暗布兰登又来了。”黑暗布兰登来自于一个反对拜登的口号：“加油，布兰登。”后者被用以挖苦，并对这位美国总统表达不满。报道称，特朗普竞选团队则回击拜登，攻击后者的身体状况。特朗普竞选团队发言人称，不诚实的乔拜登嫉妒了，因为他需要身体力行的任何事都令人尴尬，无论是从自行车上摔下来、打高尔夫球的失误，还是在全世界面前摔倒在地。近期，拜登和特朗普对决大幕开启，81岁的现总统和77岁的前总统火力全开，争相在公开活动中攻击对方。党内初选中，拜登和特朗普分别锁定各自政党的提名。最近几周，竞选活动加速进行，为特朗普和拜登可能再次对决做准备。根据国会山报和美国选举信息分析网站 Decision Desk 的全国民调数据平均值，特朗普仅领先拜登1个百分点。当地时间3月24号，美国企业家马斯克在美国总统大选前夕宣布，他将不再支持民主党。他在社交平台 X 上写道：“几年前我100%投票给民主党，但现在我认为我们需要红色浪潮，否则美国就完蛋了。红色是共和党的代表颜色，蓝色是民主党的代表颜色。这表明马斯克接下来将支持共和党，也就是特朗普所在的党派。不仅马斯克不满民主党的执政，美国副总统哈里斯也在出访期间遭遇到了对民主党的谴责。当地时间3月22号，美国副总统哈里斯在波多黎各文化中心访问时，随着当地西班牙语乐队的即兴音乐表演鼓掌并大笑。但当该中心执行董事为其翻译了西班牙语歌词后，哈里斯顿时尴尬地停止了鼓掌，笑容也逐渐消失。原来当地乐队演唱了一首抗议民主党政策的西班牙歌曲，歌词中还呼喊自由巴勒斯坦万岁，海地万岁。在哈里斯访问期间，圣胡安当地民众走上街头抗议民主党关于海地和巴以冲突的政策，民众焚烧美国国旗，并谴责哈里斯是战犯，以及拜登造成14861名加沙儿童被害。来关注朝鲜半岛的动态。
据朝中社报道，3月24号，朝鲜祖国统一民主主义战线中央委员会在平壤举行会议，决定解散这个有超过75年历史的组织。会议重申了朝鲜最高领导人金正恩去年12月以来提出的对韩新政策，即韩国不是和解统一的对象，而是永远的主敌。所以，作为民族统战机构的祖国战线已经没有存续的必要。虽然去年底以来，朝方多个与南北统一的机构被改组或撤销，但这次朝鲜祖国战线的解散依然受到外界高度关注，因为它是由朝鲜第一代领导人金日成亲自创建的，而且是朝方与南北统一相关的机构中历史最悠久的一个，其前身可以追溯到1946年，由当时半岛南北的主要政党以及政治团体联合组成。其成员中最受外界关注的是旅日朝鲜人总联合会，也就是朝鲜总联。这一机构在朝日之间没有外交关系的情况下，承担了与日方沟通、与韩国争取侨民以及护照事务职能。朝鲜总联名下产业很多，鼎盛时有18家媒体、8家银行和23家企业之说。此外，还有60家朝鲜人学校以及1所朝鲜大学。这个实际上传递出来的话，信号还比较多。一呢，就是一直以来朝鲜的强硬的态度。第二个信号呢，实际上就反映出来朝鲜呢对于朝鲜半岛的这种统一他已经不再去想着通过和谈去解决了，他明确的表示，现在呢就是半岛两个国与国之间的关系，那今后呢，那很显然他就是以非和平的手段呢去解决这个事儿，所以呢，像之前那种机构呢就没有存在的必要。韩国韩民族日报报道称，今年以来，朝鲜接连废除了615共同宣言实践朝方委员会、祖国统一泛民族联合朝方本部、民族和解协议会、谭军民族统一协议会、祖国统一和平委员会等机构，还拆除了平壤市内纪念南北统一的一座著名纪念碑。另据朝中社报道，在朝鲜祖国战线正式解散的当天，金正恩视察朝鲜人民军第105坦克师指挥部和直属第1坦克装甲步兵团，检阅了部队，并听取有关师团攻击及防御作战计划的汇报，并作出指导。值得注意的是，朝鲜人民军第105坦克师全称是近卫汉城柳津守第105坦克师，是在朝鲜战争爆发初期最先攻入汉城，也就是今天的首尔的朝鲜精锐装甲部队。分析指出，金正恩来这支部队指导工作，是因为就在10天前，这支部队刚刚在朝军坦克对抗赛中获得第1名。尤其受到外界关注的是，金正恩当天还试乘了朝军最新型号的坦克，当时也是外界首次获悉这款坦克已经正式服役。美国国家利益双月刊网站认为，金正恩密集视察坦克部队不同寻常，意在向外界展示朝鲜陆军的实力。该刊指出，外界并不知晓朝鲜新型坦克的正式名称，但它已经有了一个代号 M2020， 使用了它首次在阅兵式中亮相的年份。它的外形结合了俄罗斯 T-14阿玛塔、美国 M1A2 艾布拉姆斯主战坦克和伊朗祖勒菲卡尔主战坦克的特征。金正恩称赞它表现出出色的作战能力、强大的打击能力和高机动性，是世界上最强大的坦克之一。它显然呢也从俄乌冲突看到了，在地面作战中，装甲部队呢还是有非常重要的作用。尽管现在无人机还有其他的反坦武器对坦克造成了很大的威胁，但是呢，在地面战中，还没有任何一种武器呢能够去取代坦克。因此可以看出，朝鲜现在对于坦克依然还是非常重视嘛，尤其是这样的王牌坦克师，那他呢去进行视察，很显然就是在彰显朝鲜在武装力量方面还是非常强的，特别是地面突击力量方面是非常强的。